男人从小被圈养在博物馆，尽管每天都要供人参观，可他还是非常开心，只因这里不要上班也无需还贷，每天过着衣食无忧的生活。无聊时再看一次刷了800遍的韩剧。这天饲养员告诉他一个好消息，隔天会送来一个野生女人跟他作伴。男人听见后兴奋不已，单身30年的生活即将结束。为了给对方留下好印象，他将自己调整到最佳状态，破天荒梳妆打扮。到了约见当天，随着肛门缓缓开启，漂亮的女人被推了进来。吃瓜群众纷纷记录这美好的一刻。等他睁开双眼，男人赶紧背出韩剧里浪漫的台词，接着向对方热情介绍自己的家。没想到被女人直接无视，他自顾自想要开窗透气，眼看打不开，又跑去查看别的地方。趁男人一脸得意谈论自己的藏品，他又飞快地跑进卧室，却无意中撞破男人准备的惊喜。不过女人对此却并不感冒，随后又来到窗户旁边，看见外面有人走来，他立马蹲了下去。本以为女人终于肯和他交流了，哪料对方第一句话竟是问出口在哪里。 A way out? Why would I ever want a way out of this place? 男人十分不解，这里锦衣玉食，生活无忧无虑，无聊就再刷一遍韩剧，累了还有电动按摩椅。可女人听完后反而伤心不已。男人从小被关在博物馆供人参观，这天饲养员送来一个女人给他脱单，不料对方一心只想离开，这让男人十分费解，为何要放弃这里衣食无忧的生活？可看着对方伤心落泪，男人心软了。为了缓解他的情绪，男人亲自下厨做了一份可口的速冻快餐。可女人满脸嫌弃，眼看吃饭都要被人围观，这让他很不爽。见对方迟迟不动筷子，男人赶紧尝了一口，感觉食物并没问题。Have you ever been outside? 他变得有些心虚，接着女人让他闻闻饭菜的味道。What does it smell like to you? 男人表示18种人工香料完美融合。突然女人朝着外面大叫，这根本就算不上真正的食物。随后他告诉对方，这里的一切都是假的，无论吃的喝的都是假的，就连楼梯也是假的，所有东西都只是一场骗局。见对方情绪激动，男人只得借口困了，想拉着对方共度良宵，顺便可以一起生猴子，结果被女人严词拒绝。无奈他只得独自一人垂头丧气回到屋内。 You haven't even given this place a chance! 深夜，女人躺在沙发上熟睡，男人突然走来，贴心的给她盖好被子，接着又将自己最爱的玩偶放在她旁边。被惊醒的女人看着手中玩偶，觉得对方也不坏，心里顿时产生一个大胆的想法。男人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存了30年的藏品不见了，原来他们被女人贴在了玻璃上，望着从没见过的图案。女人兴奋地告诉对方，这便是外面的世界，那儿才是人类真正的家。男人感到疑惑，这里难道不是家吗？原来当今世界已被机器统治，全世界人类总和还不过100，人类成了比大熊猫还稀有的濒危物种，而男人是唯一一个被机器人圈养的人类。本以为就这样无忧无虑过完一生，不料女人的出现打破了现状。对方是见过大世面的人，他曾经拥有过自由，知道自由的感觉，如今被囚禁在这里，可他并不甘心。这一夜，男人第一次失眠，第一次心中有了烦恼，第一次感觉到什么是不快乐。第二天早餐时，他搬过来一棵大树，挡住外面人的视野，接着悄悄告诉女人，每隔几天就有服务员进来打扫卫生，到时候可以藏在推车里逃出去。女人问道：“那你呢？”他表示一辆车装不下2个人。突然，女人握住他的手。 You don't belong in here. 看着对方真挚的眼神，男人示意自己另有计划。这天，肛门再次打开，服务员走了进来，趁着他打扫卫生，女人躲进小推车，他成功逃了出去，而男人又成了单身狗。第二天，当饲养员询问女人去了哪，他装聋作哑，表示自己也不知情。 At least you are still here. 好在对方并未追究。隔天，当新一批机器人过来参观男人时，面对饲养员的呼喊，随着沙发缓缓转动，坐着的人竟是服务员。众人一脸懵逼。与此同时，男人逃出了博物馆，他也获得了自由。找到女人后，二人从此过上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看完这部影片，我感觉没有手机和 WiFi 的地方，换作是我也待不下去。